你们敢喝你们！加油刀，加油刀，加油加油！倒一下，专门也倒一下子，这是我的家。你倒一下，你倒一下。哎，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不要挤啊！哎，我要回家了。拉上去啦！我的家了，你先上去，你先上去。好，让路出来。我怕我拆掉我的家了了，你们小心啊，有点危险了。后面钢筋钢筋，小心走，小心走，拉上到街啊，拉上去吧，拉上去啦。我要我的家，我的家。媒体不要上去啊，不要上去，不要上去，不要下来，上来上面干嘛？你们看到我要我的家，我要把我的家给毁掉了。请把我的家再盖回来啦！把我的家再盖回来啦！外面的朋友，你们看着啊，看得到啊，都骂回到这样子，原来是什么面貌？我们到了精神线。我们开始，立即视线，立即视线，下台复查，下台复查。
然后容积率需要重新检讨，消防交通要道都要重新检讨，还给这三十百户一个交代，然后预售屋租这是建商自己应该要处理的事情。